来一碗辣椒油。今天我放了一点小米辣，有点辣椒了啊，所以我没倒完。咱们还是来一点小零花，这个酱特别香，家人们啊。搅拌一下。辣椒少不了。先来一口辣椒。这碗火鸡面酱特别香，家人们喜欢吃的可以看一看。太香了。这法国我自己做的，纯手工的。纸呢？没纸。这辫子我自己编的，怎么样？视频同款，拜拜。